台湾的情况持续带您来关注哦。刚刚提到，其实，在暴风圈笼罩南台湾莫兰蒂发威的情况之下，垦丁地区已经出现了16级强风，路边的机车倾倒了，小型招牌也被强风吹得倒塌。营业中的超商就因为风雨太大，不敢开启电动门。垦丁这边的最新情况，连线给记者张乃俊、陈维轩。 好，主播刚刚这种被称作今年地表最强台风的莫兰蒂，威力真的非常的惊人。我们现在正在的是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前方哦，可以明显的感受到了这个莫兰蒂台风呢，它的最强瞬间阵风已经超过17级以上，那平均阵风呢也达到了17级哦。那么整个市容、整个街道呢，其实陆续呢可以看到这个树枝呢是被吹断，而且喷飞到了这个街道上头哦。那么在这个路边的机车呢，也已经陆续有发现了有这个摩托车耐不住强大的风势倒塌。那么在旁边的这个招牌呢，也有这个停车场的立的这个招牌呢已经被吹倒，甚至呢旁边的这个超商哦，明明就是有营业的这个情况，但是担心这个电动门呢，因为怕这个客人打开之后会被吹坏，所以超商呢变成没有办法做生意的这个情况。那么现在呢，整个莫兰蒂呢是持续的发挥当中，整个垦丁街道呢可以看到哦，都是这个风雨越来越长的这样的一个情形哦。那么呢，在路上的这个几乎说是没有民众这个外出的一个情况，因为担心呢，在这样的台风天出门其实非常危险。所以我们现在现场为您掌握到最新情况，先镜头先交还国内主播。